程不要用人工的方式，也就是说，不用人工这个图哦，而是用那个就是程式帮我自动画出来，那怎么做？当然，如果你不会画这个图的话，哦，第一个你还应该要想到吧，我们可以用录制剧集的方法，就是把那个开发人员一样先打开来啊，第一个，第二的话你可以录制剧集。那当然呢，你录制剧集的话，哦，因为这边总共会有十张图啦，所以你只要做一个，其他的你就去修改就可以了。所以呢，请你把什么第一步哦，录制剧集之前呢，哦，请你把这个范围先选起来，哪个范围？或者你可以先录那个美元哈，美元是 A1 有没有到 B27，先选起来哈。然后选完之后呢，你再把它怎么样录制剧集，先录一个美元折线图好了哈。比如说这边给一个剧集叫美元折线图，然后做的动作哦，特别注意哦，只需要做插入折线图这样的动作就可以结束了，因为我只需要取得如何绘制折线图的这个程式，这样子就啊，其他用改的哈。所以哦，第一个哈，我们先把范围选起来，所以 step 一，所以待会你们假设要录制这一段程式，一选范围，二的话呢，就开发人员里面的录制剧集，这边给一个名称嘛哈，按确定之后呢，再把刚刚插入还有这要不要直接录制完就马上可以停止了啊，不用太多，一个动作就好了。OK 好，所以按确定哦，好，step 一呢就插入这个折线图有没有？这边还有这样，OK，好，点下去有出来对不对？好，那就可以把它停止录制了。那你说老师，那我怎么移过去呢？怎么把它缩放？哦，那没关系，那个自己再加上去就可以了，那个比较简单。我建议你不用录进去，因为你录进去将来很难改。我觉得反而我们自己加上去会比较简单。好，所以哦，按个停止。停止之后，这边可以把它删掉了，这个图都可以把它删掉了。啊，这边图的话有3张，可是怎么样选比较快哦？我干脆建议你直接 call 一个程式算了，因为在云端上面有一段程式嘛，哦，就是在这边啊，这边有一个删除图的啊，你们可以在云端白板上面呢，可以找到有一段程式，就是直接把图删掉了。我是直接干脆你拿那个当范本，可能比较快，那删除的那一段啊，在这里，这边有一段啊，应该在第几页？第6页这里，这一段我蛮建议各位可以把它拿来当范本啊。那这个删除的话，就是如果这个工作表里面哦有图超过1张以上的话，就把它删光了，就等于是把它清掉的意思，这样比较快哦。那我把它贴到哪里呢？贴到我们的那个这个剧集模组里面，该把它贴到上面好了哦。以后的话，如果你假设有图，你刚才执行它，哦，那执行完之后里面的图就不见了。看一下，本来我们好像刚刚有画了3张，这3张我先不要了，执行它，3张都不见了。OK，哦，这样比较快了，不然的话你要慢慢删。那字放大的话，工具选项撰写风格，稍微把它字放大一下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哦，刚刚美元折线图画出来就是这一段，有没有？刚刚的录制的结果，那我们除了可以从剧集里面找到这边编辑之外，哦，其实你可以从 Visual Basic 里面可以看到了，反正将来录制的剧集都是放模组里面的 Sub，所以这一段嘛，哦，那你可以看到其实主要就2行，哪2行呢？第一行就是这个可以把它删掉，哦，第一行就是说呢，它在目前的工作表 Active Sheet 里面增加一个 Shops，其实就是一个等于有点像一个画布了，哦。然后这个画布里面 add chart to 顾名思义嘛，增加一个图，什么图呢？哦，啊，其实就美元折线图，美元折线图其实就是这2个参数哦。所以呢，如果假设你把它执行的话了哦，其实理论上应该是会又出现刚刚那个美元折线图，刚刚我把它删掉了嘛，所以你把它再执行的话，它应该会执行在这边嘛，有没有？哎，所以如果你把它删掉，就按这个删，有没有？哦，那可是问题来了。如果我今天呢，我不希望呢这个图哦是放在它预设我刚刚录的位置，我刚刚执行的时候是在这边嘛，可是我希望它放的位置哦，直接干脆帮我放在哪里呢？放在我希望放的位置，那位置在哪里哦？就是 M1 这个储存格的这一点，从这边延伸出去，等于这个是左上角。那所以如果假设说你希望它画的位置哦，
变更的话，特别注意哦，请你在 add chart to 后面，这边是美元折线图，这两个参数后面呢再逗点，加上什么呢？加上它的坐标，那什么坐标？先水平方向，水平的话就是 M2 这个储存格的左边这一条线，哎 ，M2 储存格的左边这条线怎么叙述啊 ？M2 的储存格还记得吧？还记得储存格我们用 range 好了。range 的话呢，里面打一个 M2， 有没有？然后左边那一条线的话就点什么？左边嘛，左边是 left， 所以你可以看到哦 ，M2 储存格的左边这一条线，这边就有个坐标了。这边有没有？就是这一条线的位置。好，然后呢，逗点，那你垂直的位置在哪里？哦，那就是 M， 跟这样应该是 M1 哈、哦、，M 应该是 M1 这个哈、哦、，M1 储存格的左边这一条线。然后呢，上面的话是 M1 储存格的上面这一条，上面的话是叫 top， 所以你可以同样的方法把 range M1 哦，这一个储存格复制到这边后面一样啊，逗点后面哦，然后加一个点的嘛，上面的话是 top， 所以打一个 top， 这样他就知道了哦，原来你要画图哦，你要画在这里，好了，把它执行，所以我刚刚加了两个参数，一个是 left， 一个是 top，OK 哈、哦，它执行一下你会发现哦。你其实什么都没动啊，但是图就过来了，有没有？所以哦，那再来的话呢，下一个部分你说老师，那可是我希望它的宽度哦，最好是十个栏宽，十个栏的话 ，M 应该算过来应该到 W 吧？哦，我刚刚之前算过，那高度的话，我希望呢大概就是十列高的话，大概这么高，我希望这张图就长这样哦，那我应该怎么做啊、哦？这个我把旧的图删掉了啊、哦，那特别注意哦。如果你的宽度跟高度你要再加的话，很简单，直接再把它加在这个后面就可以了。逗点，再来就宽度，宽度要多宽哦？干脆还是以 M1 当基准，它里面有个宽度叫 width 的话就宽度，意思就是说哈，我的宽度哈就是要跟 M1 一样宽，可是 M1 只有一栏嘛，可是我要十栏的话，那怎么做？很简单。请你在这个宽度后面加一个乘上十，乘的话就星号，乘十的话意思说，我要十个栏的宽度，那我列要多高？列的高度啊、哦，一样哦，就是 M1 一样这个储存格当基准，它的高度的话有个属性叫 height， 这个有没有 height 这个？那如果我要十列的话呢，就乘上十，这样就 OK。所以哦，这个是它的宽。乘十，这个它的高乘十 ，OK， 好了，理论上这样就写完了，我把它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执行有没有发现？啊，不对，我算错了，应该不是到多少 V 而已啦，这个 W 好像到11，这个应该是到 V 的话刚好就是十才对了哦。那高度的话呢，刚好就是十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从这边到这边刚好乘上十，这边到这边刚好乘上十。哎，这样就 OK 了，所以哦，美元折线图这样就完成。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哦，我刚刚做的动作，我再把它重点回顾一下哦。第一个的话，我是用录制巨齐的哦，所以先把这个范围先选起来 ，A1 到 B27 有没有？然后你再录制巨齐，录一个叫美元折线图，按确定哦。然后开始录的话，其实一个动作，插入这个美含有资料标记折线图，好，录完马上停止。停止完之后就到开发人员里面的那个什么了，美元折线图把它编辑一下。那改了哪些？主要是改这个了，这个叫坐标，这个宽，这个高哦。那这个程式理论上云端上也有吧？我看云端上应该也有这一段。云端的话应该是在美元折在这里有没有？所以其实我是加了这个啦 ，left、top、width 跟 height。OK， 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